上。专家有地位就是讲咱厝内底有5个人。来到本节目挑战阮的题目，过5关拼奖金上侪35000，请哥你砸两去哦。今来介绍咱两队来宾，我这边先来。我甲你讲哦，长辈来啊，吼，咱真正有影。头尾爱徛好在，一定爱徛好在啊，吼，介好我甲因介绍，阮这边的队友，阮队名就是叫做上爱教领导。是安怎会上爱教领导咧？咱就爱讲，请队长来讲者，来，蔡阿炮。来，咱哩吼，咱友台有一个戏，吼，真好看，真有爱的戏。这个戏吼，讲实在啊，是咱今年啊，是全台湾啊上正能量正面的，是足正面的。哦，但是我要讲的是哦，唔那是正面，佫是上好看、上感动的。是。伫台迄个今年2023年啊，你绝对找无第二支像阮这支《搜寻者》啦。修心者，苏孙者，苏孙者，是比我更加厉害咧。哎呦，苏孙者咧，老师老师拄啊，你甲我讲，我就讲哦，这无好念咧。这个虽然讲哦，已经是落动啊啦，但是讲实在啊，今麦是网络的世界，所以啊，伫 YouTube。赶快拢会看到，每一集拢总27集，每一集拢会当伫这内底看到。是，啊，今日咧演员，你追剧啊？对，演员拢来啊。是。你看啊，海报敢若录几个尔。对啊，对，其他98个拢搁底袂落。未来，是。啊，今日来嘛是来几个尔，来4个尔，对，拢代表来啊。吼，来，咱介绍你的队友好不？啊，除了我蔡阿旁边去介绍。没。乃华姐。大家好，我叫做林乃华啦吼。啊，这搜寻者内面吼，我是头一档都拍旋风的安尼。是。啊，因为这出戏吼，确实足好看，足有正能量的，对对。啊，伫咧角落的时阵，有足侪足可怜的人吼，啊，无人去发现到，啊，拄好有吼，咱这师兄师姐啊吼，访视的志工吼，啊去遐甲找出来，安尼，啊吼，若配合啲里长啦、吼领导啦、警察局啦。去甲找出来，去甲照顾，啊去甲帮忙安尼啦。这真正拢是真实的故事哦，真正是真实的故事哦，拢是真实的故事。这是发生伫个家人。哦，欢迎。介绍。来个啥哩？好，我是张胜贤，我伫搜寻者内底扮的是律师，是武雄。少年的。无唔对，欢迎你。嘿，来个啥哩？好，大家好，我是柯庆月。啊，我伫咧内底，我是演一个医生。欢迎你，哇，真赞哦！来个啥哩？大家好，我是听学士。啊，这个咧咱搜寻者，我是演一里长。第一集就看到我，很棒的戏剧，直接介绍大家感恩。谢谢，欢迎，真正有影，大家哦 YouTube 甲看一下。嘿，咱通去迄落做什么剧，咱嘛通去做这个剧。这嘛使做啦。嘿，这我台湾的戏哦，愈做是愈好啦。嘿，这边吼是阮遮所有的。吼，优秀的演员是啊，那恁那边吼嘛是要甲恁讲一下，就是因为因家己吼报名来，系咱忠实的观众。好，来甲介绍落去。是，欢迎咱这队台语26部队队长叶欣薇。主持人好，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叶欣薇。有拄则听恁介绍迄个收分者，遮尔正能量的一部戏，啊，咱的节目嘛就正能量，所以我嘛是大力的收分。有观众来报名，然后今仔日带咱规定咱热情的观众一起来做伙来参加比赛。啊是啊，那是26，你一看叫是阮是26啦，但是唔是，是因为阮规队拢26岁。哦，今年26岁。你搁讲我要叫警察啦？好，不要紧，就少年啊，介绍你的队友哦。来，这位啊，小 A，来，我叫做剑道博龙小，啊，马上叫我小 A 就好啊。对。欢迎你。好，来个啥哩？大家好，我是阿璇，我是宜兰人。哦，嘿，宜兰人。伊的璇是璇椒的璇。哦，阿璇，欢迎你啊！来，个啥哩？大家好，我是文武。其实我的台语无啥练长，但是希望今仔日会当来遮摕到奖金。好，欢迎你哦。好，来个啥哩？各位好，我是秀婷。其实念起来是秀婷，啊，我纪念阮爸爸，伊拢叫我秀婷。
我感觉这个语音对我来讲是有质量性的。是。我本身是做传统艺术的工作啦，吼。嘿，比如讲为大家介绍传统艺术、表演艺术。其实我自己也曾经是演员呐，会晓歌戏，老师是廖天基老师，是咱的国宝，嘛，即马拢爱做一寡创作的代志，写剧本。好，咱即马来介绍咱的台语国文老师哦。是，欢迎咱的陈鸿辉陈老师，破掌欢迎。讲台语，心色无得比。好，你爱心色。无唔对，来要比赛哦！今来咱的第一回合资格赛开始。4字斗一字，主持人出题目，题目有4个字，逐字拢会当甲中央的答案斗出一个台语词，只要斗出正确的答案，就会当得到分数。上尾啊，分数上悬的家庭就赢咯。嘿，来4字斗一字。哎呦，大家做伙题哦，紧嘞。是，要安怎题咧？哦，我举一个例互恁吼，譬如讲，什么面、什么悬、什么丝，顶悬头一字拢共一字是什么？哦。中迄个字，哎，兄弟哈。什面管加什么？顶啊，顶管顶丝嘛。哦，这就是道理啊。对。好，安尼拢了解啊，分数哪算？咱吼这回合有3题，吼分数较悬会使得到咱这回合的奖金5000块哦。当然先甲5000块摕落来啦。加油！好，来手放在另个顶面。好，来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什么面、什么号、什么价、什么本呢？哦，面、号、价、本哦。来，咱请手答。好来，哦，这边真紧哦。系啊。好来，送来到恁兜。路面，什么时阵会用到路面啊？嘿，什么时阵会路本，嘿，路面，什么时阵会路面？暗时困袂路面。哎呦，因为外口一直咧落雨。因为生意做歹，甲伊个甲成本一直咧落价。哎呦，无钱通落本。哎呦，讲了真好，老师安尼对唔对？对。哎呦，先摆就是先摆，来分数。终于得了1分咯。好，来，咱来听老师来解说哦。好，来老师。好，这几个拄则拢讲了真好啦吼。这个但是这个落，咱其实还佫有其他的音啦。吼，可比讲有这个文言音，比如讲落实，吼，迄个落，吼，是讲老高，吼，迄个老，吼，是讲拍甲老的迄个老，吼，拢是这个汉语伊有无共的音安尼。吼，拄则这个落，吼。几个拢讲了解好啦吼，嘿，好，是，好，谢谢老师。来，咱搁加油哦，咱一定爱开市哦。好，来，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什么觉、什么困、什么靠、什么情呢？哦，觉困靠情。来，咱请手答。哎呦，紧下，来，今日是。哦。好，来。来。啊。爱教伊啊吼，安怎？爱困啊，做个爱困啊。哦，是，爱考啦，爱考的。哎呀，爱情，因为爱情无顺利啦。哎呦，讲了真好的故事。来，老师安对唔对？对。哦。故事拢有感情的啦。对啦。是。好来。这个戏剧演上济就要编故事。来分数。就一定要第2分咯。来，咱来听老师解说。好，其他大家可能较了解吼，但是这个爱娇真趣味，除了爱娇以这个名以外吼，其实爱娇这个词是对日语词来的。所以这个是一个好济汉语的词。本来的意思就是咧讲查某人塞奶的款。所以就是拢会变做有啥物爱娇姨、爱娇姊嘛、爱娇姐啊等等，嘿，这个查某人的名安尼。哦，好，谢谢老师哦，来，咱这边爱加油啊！我那个爱加油啦，嘿，爱加油哦，爱加油。好，来上尾一题啊哦，好，赶快手放在另个顶面哦，听我讲请手答无？好，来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什么家、什么日、什么摆？什么工呢？哦，假日摆工哦，中午到底什么日？请手答。
你这字是竹达啊，水煮的煮啊，台语达。好来，大家、大日、大工、大摆。啊，做事安那做久啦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嘿，我逐日做工课做了，回去上。我逐摆拢会看大家好，我逐摆拢就认真的做工课。逐日工课若做了的，我就是要回去看专家有智慧，看到我规工心情拢就好。逐工心情拢就好诶。是，好。来，老师，安尼对唔对？对。好来1分数。恭喜你得1分咯。好，来，现在咱的老师，来老师。大日甲逐工其实讲艺术啦，吼，有的人是认为讲会讲逐工是因为以早迄做工啊人，吼，就是做工一工安尼是即个薪水吼，啊，所以就是讲一工就一日啊，用安尼来讲，所以其实即两个讲艺术。啊，另外就是讲迄个大家吼，大家当然就是大家知影讲是每一个艺术嘛，吼，啊嘛会当讲是正人的艺术嘛，吼，啊，毋过嘛有另外一个小可算讲艺术，但是无写讲音的，就是叫做大家，嘿，就是讲有人讲啊。大家做伙来参加，啊，有的是大家做伙来参加，也是大家做伙来参加，这有两种讲法。啊，当然啦，大家就唔是安尼写，就另外迄个大人的迄个大啦，哦，大人的大，对。啊，但是甲大家这意思，就有人讲大家，有人讲大家安尼。嘿，啊，另外个这个汉字个另外一个音叫做肉。哦，啊，毋过这就甲咱这条无关系，另外一个音啦，另外一个意思，嘿。来，咱先看一下无，看阮这个有爱。吼，送来到恁兜的，即嘛有2分咯，袂歹。嘿，啊，来咱这边的，你人个哩，得到1分。所以讲第一回合5000的奖金得到。啊，伫个咱送来到恁咱得到5000咯。袂歹。好，来，咱搁继续送哦。好，来去咱的第2回合，手答定歌机。手答定歌机，2队派出1个人来手答，讲出正确答案的人就会当得到分数。隆重进行5条题目。嘿，手答定歌机。台语安怎讲？是台语要安怎讲呢？咱这回合吼，就是有一个外国人 Kevin， 会带咱4界去佚佗。是。啊，看到伊袂晓的、唔知影的物件，就摕转来问大家台语安怎讲咯。恁2个捌熟识无？有。较早捌合作过啊，拍戏啊，拍过戏。少年的时阵，系我演伊的真女朋友。哦，无啦，对对啦，这边的啦，这边的啊，就是举光原地啊，这边的啦。这边的对啦。我想讲你也去做兵。无啦，我演迄个辅导长啊。对。伊迄嘛是一个，就是你阿兵哥迄故事，嘛是咱嘛是你家己开破迄种。对。哎，喏阿兵哥看，我嘛是一阵仔嘛是军中精灵啦。哦，你无讲我拢唔知呢。我嘛是拄则较想起来，我看到视线徛出来，我紧落来走第1个啊。伊是那个台版宋仲基呢。台版的宋仲基啊。台版宋仲基。我前女友台版宋慧乔。哎，对。忘掉，是。所以讲阿金嘛是你牛啥人啦？无啦，我嘛是爱定高机啊。对。前是就会输，讲到钱就搁无共款。对。就是爱定高机，大家拢欠钱啦。好，来手放在另一点面，听我讲，请手答咱带当试哦。好，来我要出题哦。来，咱请出题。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未认识个你啊，我是第8岁来 Kevin。你看嘛，我敢想讲，来到国外，其实无，你敢知我伫啥物所在？我伫澎湖哦。啊，你看我后壁遐吼，遐有一个叫做原贝岛啊。李小姐啊，你敢毋是真正去过遐去录节目？对啦，我们是今日就来到澎湖家。你看我后壁吼，我这后壁都是有一个灯塔，这个叫做长头发公主灯塔，吼，这嘛是一个澎湖家的一个秘境啦，吼。所以你若有机会哦，会当来这拍一个相片。好。今仔日第一个题目就是澎湖的台语安怎讲呢？请问澎湖的台语安怎讲？哦，澎湖哦。好，来咱请手答。澎湖甲偏湖，你选一个。澎湖的澎湖，然后嘛有人是泉州腔的念
偏河，嘿，确定。老师偏河对唔对？台湾上水的离岛民主，伊的台语要安怎讲呢？请问澎湖的台语安怎讲？哦，澎湖哦。好，来，咱请手答。好，来。甜蜜。澎湖的偏河，然後嘛有人是泉州腔會念偏河，嘿，確定。偏河甲偏，偏河甲偏河，你選一個。哦，兩個愛選一個啊。係啊。較有自信。看你講這種較慣勢。我家己較慣勢的是偏河。好，來，老師偏河對唔對？哦，來分數，開啊！宋慧喬得到1分哦，宋慧喬。好，來，咱請老師來解釋哦，來，老師。當然你拄仔講的兩個腔嘛，那兩個腔偏河以外，迄個偏，若要講偏的腔，應該像阿雄的腔是偏河啦，偏河啦。毋過過去迄個地名其實是平河甲偏河。就是講，認為講安尼看出去，迄個對港口看出去，迄個海面其實哪像因為迄地形的關係，敢若一個湖，內海安尼，敢若一個內海感覺平安尼，所以古早其實是平河甲偏河，落尾因為咱有一寡詞的迄個氣音甲非氣音會互相走啦，就是平變平。偏變偏安尼，嘿，所以即馬大家攏接受是有氣音的即個偏河、偏河，較時常聽到安尼。好，以上。好，謝謝老師。兩位好朋友，你甲看有扭到啊啦？扭伊啊？是啊，有扭到啊。感謝。是。帶老家電話。我來應該好啦，咱先嘛先換人了，恁再去留電話。好，咱今年換人。第二位啊哦，吼，咱这边已经开市啊，咱这边嘛袂当搁让啊哦。是。我啦加油。我甲你讲哦，阮妹妹啊，吼，阿我啦是做啥？营养师，上水的营养师，没有之一。嘿，伊拢会甲咱教讲啊，食啥货啊，较健康啊，对。是，啊，伊嘛有伫演戏哦。对啊。是，我惊一条有一届去上这部，哈。你营養師你嘛演戲，我驚一條，所以講攏斜槓啦，無唔對，像親像安尼哦是上好的啦，上自然就一種做法同款，無唔對。啊來，甲你問者，你的職業是啥？我是伫一般的公司做零售。零售哦，對，這種上討人呀。對，你幾隻咱無上班，咱無轉塔，啊，你即擺甲我請假，你會加到剩幾工，你會使安尼請嗎？我管理上大呢，對。有當時是。愛辦嘅一個有大無？無啊，是哦，細細那下米俩，趕快。啊，有用討厭無？我唔知呢。啊，表示做人袂歹。第二題啊哦，來手跟個另個頂面，聽我講請手答，咱帶當試哦。好，來，咱請這題。各位觀眾朋友，哇，總算真中晝的時間來啊！咱即馬來到吼，背後遮一個著名的餐廳，你看嘛，遮足濟人來遮食飯呢。啊，咱拄仔有點吼，這個南瓜炒米粉，甲咱台灣較無共款，就是因為偏後遮的風足大的，所以說出來這個南瓜吼會較甜，會較好食，會較香。啊，即擺我先來試看賣這個南瓜炒米粉到底是有啥物款的口味來。这南瓜哦，食起來吼，咱感覺到這個南瓜真正是足甜啊，足新鮮的。好，我先來做題目，請問南瓜米粉的台語安怎講呢？請問 Kevin 食真大嘴的南瓜米粉台語安怎講呢？南瓜米粉哦，較緊的哦，來請手答。好，來，我嚟。應該伊會曉啦。金龜米粉。金龜米粉，確定哦。確定。好，來，老師是唔是金龜米粉？對。好，來，分數。恭喜你得1分哦。平啊！
好，来，咱来请教老师哈。来，老师。主要就是爱知影迄叫做金龟啦。过来就是讲金龟甲米粉斗做伙变做一项料理的时阵，就是四字连做伙讲，所以拄则发音对啦吼，就是迄个龟呢，毋是金龟米粉，是金龟米粉，迄个调有变化。主要就是安尼尔，无啥物特别的美感。哦，对有影，无甲你讲安怎煮法。安怎炒呢？好，谢谢老师。谢谢老师。哎，真好真好，哎，1-1啦哦。咱个继续落哦。好，来今日换人。阿酸呐。阿酸。嘿，甲你问者，你是伫做啥物工课？即摆是自由业。自由业，有想要做啥物工课无？较早常常甲人写文章，是做采访的。你做采访的？嘿，写替地方写一寡人物故事，可能是百年老店，也是一寡种田的人啊。是。前摆吼，演足久啊吼，前摆演几档啊？自天天开心甲当。你看，一站的幸福。头一届吼，我讲来讲实在来，只要讲台语我会紧张，为啥你知道？咱平常时阮的剧本是拢个国语直接翻的。是。我来看咱的节目，我看，哎呦，我哪会拢唔捌听的字？拢自细汉讲台语，讲到即摆来录这，我会紧张。无对，其实我嘛袂怪是，阮平常时啊吼，来录的时阵哦，头一个拢足想要讲华语的。是。嘿，毋过你搭落去了哦，开始啊。哦。开工你就开始拢讲台语啊。但是我一项，我感谢阮老爸。哦。因为我等于下港吼，阮老爸拢看咱这节目。是。嘿，一只我嘛祝福阮老爸吼，伊这8月初8，就是爸爸节吼，伊着模范的父亲。哦。一只甲阮爸爸恭喜者，90岁啊。哦。爸爸恭喜哦！父亲无简单啊。是。所以讲，拄啊，你有讲前摆有一个外号叫我做下教。你看。下教。嘿啊，对，我来讲哦，因嘛人哦，伊拢会笑啊，所以讲适合做里长。哦。我甲伊合作过嘛是啊，伊拢安尼笑呢。笑头笑面的呢。对啊。麻烦者。阮爸爸这集一定会看，瞄一下答一个啦吼，或者老伙仔拜托者。阿酸有听到吼？嘿，我手放顶悬，你莫放。伊会甲你讲可能无法度，因为伊拢写100年，伊爸爸90年。唔是啦，我一摆我互你。哇，拢是好心。这民主问题啊。互伊趣味，看来蛮欢喜。连抓啦，带爸爸来参加。哦，可以哦。安尼好唔好？人讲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宝。无唔对，你甲恁迄宝请来遮。请来啊！啊，咱即马就公平竞争，加油哦！嘛爱互爸爸看到啊，是毋是？好，来手放在两个顶面咯，听我讲车手答咱大当试哦。好，来车出题。哇！哎，你来，看卖。哦，我甲恁介绍一个吼，伫澎湖这个所在吼，就是有足侪这种堤防啦吼。堤防你敢知伊主要的作用是啥物呢？就是挡海。吼，迄海花若足大时阵吼，因就是会专门做这个堤防啦吼。堤防遮吼有设计一寡椅啊吼，你坐遮哦看海啦吼，是看一寡人咧遐钓鱼啊吼，钓一寡足大尾的鱼啊吼，实在是够赞的，够舒适的。好，我要来出题目啊，请问堤防的台语安怎讲呢？请问堤防的台语安怎讲？堤防哦，来，咱车手答。哎，阿酸，爆花，确定。好，来，老师是不是爆花？对。嘿，阮依然上济，来分数。恭喜哦，得到第2分啊！来，咱请老师来解说，来，老师。这个头前这字有腔口差吼，若是像我的腔，我就会读较扁的喙型，就变做爆花安尼啦吼。但是咱全腔的会讲爆花安尼啦，然后迄个还有另外一个名，有的所在是讲迄当敢若有保护的作用，所以叫做雨花。嘛有人讲雨花，毋过爆花是较通常听到的。当然嘛有人要照字读啦，毋过一般口语是较无讲提防啦，就是虽然有人安尼嘛是有人。安尼讲啦，不过一般口语也是讲爆花较济安尼，嘿，不要紧啦，其实哦，爸爸拢知啦，因为这就是手紧的问题尔嘛，对吧？阮的题目哦，伤过简单啊啦。我要等阮爸来，我才要
嘿，电无唔对，无唔对，电落去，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人咧甲你赞声啦，咧甲你赞声。对啊，外口单位讲，不要紧，欢迎爸爸来参加比赛哦。好，好来，分数拢互人哦。是的。哎，加油，咱这边。好，来，咱今日换人。对啊，其实吼。奈花姊啊吼，伊是拢英文妈妈呢。哦，对啊，对，啊，阮其实无定定拄着，啊，毋过阮足奇怪就会足深的，因若有啥物活动啥，甲就邀请我，足好诶，足运气足好诶，我拢会去参加。是，去看老人啊，啊无就是去参加啥物阿弥陀佛的啊，我拢会去。你想啊，就有爱心的啦，无，这大家拢应该爱。你今仔的成就吼，真正成就吼，我真正甲你赞叹。好啦，恁大家拢是，这拢是啦，是，无啦，妈妈较好啦。是，咱即马就是爱做咱家己欢喜、健康、平安就好。是，啊那这边的职业是，我是伫一个台语歌的电视台咧食头路。台语歌的电视台，8、9、10台迄种诶，就后壁个路，就是拢会请人来对喙，我知，放古早的歌，天24点，头摆伊讲着天天开心，我就想着天天24点，迄嘛是一个足你莫看，迄足侪人要看的呢。其实迄陪伴真侪咱是大人哦，度过迄个足侪时间呢。我嘛拢听一寡可能比恁爸母搁较老的台语歌，是，你嘛介意这？对啊，个譬如讲吴振怀啊，李金秀啊，对，就较古早的郭台成、郭金发。拢足古早的，真正。足好听的。其实若有啥物资料想要问伊的歌，拢通啊讲，伊应该拢会知。是，好，来，等下咱免惊哦，因为咱即马足惊的，足惊的。凯文敢会唱歌？无可能啊！唱歌爱对啊。即马上主要就是咱爱分数爱甲扭起来，加油！拍平嘛不要紧。对，好，来，秀康的两个店面，听我讲，请手答，咱都试，手紧的哦，好，好来，咱请出题。哇，各位观众朋友，亲像咱这片吼，遐尔啊热的所在吼，上适合食的物件就是啥物呢？食冰啦哈。你看卖我这个冰吼，有啥物有这个叫我性呢？因为最后就是仙人掌冰。哈，仙人掌冰遐尔特别一个物件吼，对，仙人掌冰。你看卖我这后边吼，就是这个一家吼，就是专备哦，第一间专门咧做仙人掌冰的所在。因对17世纪时阵吼，就开始做这个仙人掌冰。仙人掌冰哦，是对墨西哥甲西印度引入来批学的，所以我先来试看卖，我紧食呢，这个融化。哦，伊小仙人掌冰无遐尔啊甜，啊食起来安尼酸甜，啊有淡薄仔食起来安尼有一种安尼糊糊的一个感觉。啊内底啊，还有蚵仔呢，你讲唔知影？哇，足适合的，真赞！好，我来做题目，请问仙人掌冰的台语安怎讲呢？请问仙人掌冰的台语安怎讲呢？仙人掌冰，仙人掌冰，酱，仙人掌冰有答案无？无，我就是想仙人掌冰呢，我想讲这上硬啊，足奇怪。那有可能。对啊。对。啊，我都伊看我，我看伊摇头，我嘛摇头。来到冰哦，绝对爱食的冰，伊的台语到底是要安怎讲呢？请问仙人掌冰的台语安怎讲呢？仙人掌哦，仙人掌冰哦，这困难啊！嘿，因为无好念，对，来，咱请手答。哦来，哎呦，较细腻啦，不好念嘛是爱念嘛，就是这样，安尼生意上重要。无咱演员的精神。对啦，是来仙人掌冰。仙人掌冰酱，仙人掌冰，叫离欢就对啦，叫离欢啦，叫离欢哦。袂晓嘛，好来，老师是不是仙人掌冰？厉害！好来分数，终于得到第2分咯，来，咱来请老师解释。
你若要照字念较实啦吼，啊，毋过迄个将甲将是两个音拢有啦，嘿，所以成人将兵还是成人将兵是拢会使吼。啊，另外啊，将。迄白话音无，即马遮也是用迄个将甲将来讲，嘿，无用迄个白话音讲。啊，另外就是有人翻啦吼，翻做气球，就是仙人掌有人翻做气球，因为有诶迄个形啦，就是讲有诶是较圆的有无？啊有刺有无？所以有人是翻做嘿较口语的讲法。就是机身咧，迄几点的嘛哦。系啊，所以有人讲气球兵安尼啦。嘿，啊，其实仙人掌嘛，还佫有其他的名啦。嘿，有的人讲伊迄嘛是某一种，就是讲嘛是食物嘛，所以有人无讲酱，就是用草来讲，所以讲仙人草嘛是有人讲。嘿，啊嘛有人讲仙巴掌等等吼。嘿，啊，毋过较常听到较口语的是讲气球，啊是讲直接照字念仙人掌、仙人掌安尼。是。拄啊，就是一直咧想迄个气球，袂记安怎讲。哦。呀，白话是气球啦，嘿。是。好，谢谢老师。哎，袂歹，拢会记。啊，你有答案无？原本你咧想。我就是想仙人掌兵呢，我想讲这上硬啊，都奇怪。那有可能。对啊。对，就是安尼。系啊。是啊，我都伊看我看伊摇头，我嘛摇头。其实啊，真济咱即嘛吼，可能是咱这较少喊你讲，啊，咱嘛较唔知影讲。其实阮台视啊，就是迄落啊，我拢讲公司吼，台语台这吼，有一个迄落。新书库，嘿，啊，互大家去了解讲哦，仙人掌啊，咱要安怎念？会使咧内底查，是，所以一定爱看，一定爱看，嘿，无唔对，嘿，袂要紧，即摆已经平啊，白手咯，落尾上尾啊一个，这就是爱平哦，决定啊，好，来，咱今日换人，是，咱这边哦，气势爱出来。加油加油！嘿，二楼这边气势出来，你看这边的气势，哇，真好真好。我现在就知影有气势啊！无唔对，爱有自信啦。对啦对。是，我看咱这局内面啊吼，你是一位师兄，嘿，啊，伊足侪代志哦，伊拢爱去甲人查这，甲人查迄，啊，看人倒位啊，倒位有迄种足热心的啦，嘿，亲像迄流浪汉的哦，伊对啊，伊爱去甲人讲话，爱去甲伊来问讲啊，你即马是安那无厝通等，伊拢爱去管。社会上吼，真正需要帮助的人是足侪，但是吼，咱做师兄的人爱去调查，看伊敢是真正有需要人甲帮助，或者是调过伊的，或者袂讨谈，伊就是四界去找看，有人要分伊食无，有人要分伊用，嘿，春灯酒伊就免谈啦嘛，所以啊，就调过伊吼，家己结甲可怜。哦，啊，甲主持人讲啊，我即摆哦需要补助啊，我无厝人住，我分人食啊，所以这师兄的伊个迄个角色就足重要，伊要去确实去调查看，伊真正有这需要。嘿，啊，那这边的，你的职业是传统艺术中心。宜兰。哦。啊，你第一点播歌戏？捌咯，哦，即马上根本啊，介绍一寡迄个物件，互大家了解。是。等于是一个讲者，是迄个桥啦，即马做迄个桥。哦。伫咱遐有好做无？像这种文化。即马的观众，即马的游客吼，对传统的物件较无印象，较无感情。啊，所以啊，找着一种方式，讲互因了了解，开始对这个物件会当踏出第一步。安尼因无摆脱，才会敢若真古早的物件以后，伊会记你一点点仔物件以后，迄就会发芽。哦，有影，嘛是爱大家来支持啊！若是讲去阮遐宜兰佚佗，嘛是去甲阮支持者啦。真正。是，因为真辛苦咧，总啊拢爱甲你讲。对啊，我拄仔听伊迄台语哦。足够的呢，足练转的呢。我本来想讲，我起来一定是温年啦。结果伊这传统艺术中心出来，台语比我较好。不过无一定哦。系啦，呛死呛死，我地方啦。啊，你好。咱尽心尽力的话，即马拢有病啊。即马就是要甲伊奖金搁摕起来1万块。好，来手放在另个顶面。听我讲，请手答，咱才会当试哦。好，来，咱请出题。来，各位观众朋友。我即摆后要甲恁介绍一个较无共款的物件哦。恁看卖，这个遐尼啊大片的叶啊，恁敢知这是啥物件？这毋是芦荟哦，这吼就是咱
平常时甲朋友出去佚佗的时阵咧啉的tequila啦。tequila袂使啉伤济哦，我甲你讲哦，最后就是哦，那安尼摕一粒来食哦，你袂醉啦，这爱先处理了后，才会变做tequila。好，安尼我来做题目，恁敢知影龙舌兰的台语安怎讲呢？请问龙舌兰的台语安怎讲？龙舌兰哦，龙舌兰。好，来，咱请手答，来试看卖。伊伫讲tequila。tequila 唔是台语呢。系啊，tequila 唔是台语啊，无我就讲 tequila 就好啊。哇，这真正有困难。龙虾兰。哦。龙虾兰。龙虾兰。是。龙枝兰。哎呦，叫离婚的你哦。叫离婚。甲迄个仙人掌兵共款的对。是啊。啊无这照讲是。大家拢知，就是tequila。龙舌兰。嘿啊。是不是？老啉酒的拢知啦。好，来，老师，是不是龙舌兰？差一丝丝啦。哦，机会就安尼走过去哦，差一丝丝啊。安尼一定是音调的关系啦。来，你试看卖。叫你啦，叫你。龙舌兰。龙舌兰。口舌之间的舌。哦，老师。你确定哦？我只好确定。老师是不是龙舌兰？嘛是无，嘛是差一丝啦。哪样呢？这真正太困难嘞。爱问老师哦。好，来老师。因为这第一字有一个白话音，恁敢若袂记啦。其实恁都会晓讲啦。零啊。嘿啦。无，这龙是文言音啦，吼。啊，即马这个词伊会用白话音来讲，所以伊是灵芝兰。嘿，灵芝兰，嘿，对，啊，用啦。啊，事实上，就亲像迄个阿炮兄所讲的，其实迄个古早，唔是古早，应该讲，传统到大，咱若拄着即个讲要啉酒的，拢嘛是用直接讲 tequila， 吼 tequila 这种音来讲啊。啊，所以其实这个名。就是讲，你若要讲，因为伊的形的关系，所以家用较白话，吼，甲讲袂输像灵的字安尼啦，去讲伊的形，敢亲像迄个形，所以用白话讲就用灵芝兰。啊，毋过若是讲即个外来语吸收来讲，其实 tequila 可能佫较侪人讲。好，谢谢老师。灵芝兰。灵芝兰。好，来，咱请回。请回咯。来。哇，有够困难的题目。是，啊，毋过若是想讲，你看咱字比字同款，啊，要安怎咧？哦，咱制作单位真正是介好，因为若是两边共分，就是两边拢得到1万块。哦，所以讲，咱来看一下哦，咱送爱到恁兜的即卖分数是15000块。哈，记哩啊！好，啊，那咱这边的咧，台语2啦，对有1万块。哦，咱继续哦，继续个拼哦，来起来第3回合斗阵拼输赢。斗阵拼输赢，拢总5条题目，2队家庭10个人斗阵上台回答，若是答唔对，就会失败。进行5题了，最后生存落来较侪人的家庭就赢咯。是，这个回合就敢若3个答案，就是 A、B、C。啊，咱即马总控就是讲，总控就是讲，咱这边15000，咱这奖金偌济？这回合吼，奖金是2万咯。2万了，那都他给恁就3万5啊！嘿，啊那这边的呢？那他给你就是3万啊！3万哦！加油！好，来，我要出题哦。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，俗语伫咧讲，大人看牛，囡仔欢呼是啥物意思 ？A. 囡仔无互社会污染。B. 囡仔不好。C. 外行领导专业。好，来，恁有10秒的时间。开始讨论。来，大人看囡仔欢呼啦。是啊，这应该是拢知啦吼。无互社会污染。无唔对。囡仔也是外行领导专业。来个4、3、2、1，好，来，时间到。来，请起答案。好，咱来看这个 A B C C C， 吼 ，B C B C C C。哦，
你是 C， 你感觉是外行？哎呀，照讲是囡仔看牛，大人欢呼啊。嘿啊，对啊，到迄个囡仔咧欢呼，大人去看牛。哦，就照道理来讲，袂当安尼啦，对，是袂当安尼吼。好来，那妈妈，你选 B 是因为我是会惊分散风险啦。啊啦，其实讲起来是，囡仔人讲吼，大人的时阵吼，你讲话囡仔有耳无喙啊，对不对？对。袂用讲话安尼啦，你讲话安尼就无正脑水线好嘛？是，所以讲你甲苏哥哥嘛是共款咯。是的。拢分线就对啊。啊，这边嘛是哦，4个拢是 C， 啊一个 B， 这嘛是分线迄个风险吗？对，无唔对。是，你嘛感觉是 C？ 我嘛是感觉是 C， 因为欢呼伊嘛无一定是不好啦。只是讲，适合的人无伫咧正确的位置。就讲这个工课应该是大人来做，那会变囡仔来做安尼。是。啊，但是要分散一下风险，但是但若是无互社会污染，我就连风险都拢无买着。哎呦，保险拢买无着。不要紧，若是一个风险就伫遐。我想讲这第一条题目应该无遐限制无遐济吧？唔知影哦，这我都唔知影。第一条呢？嘿，真歹讲哦。好，来，咱来看一个哦。正确的答案是 C。恭喜3条命留着，恭喜4条命留着。来，麻烦 A 甲 B 先休困者，甲阮试一个失败。嘿，啊这边的 B 失败，休困一个哦。啊，不过同款，同齐参详哦。好，来，老师，麻烦你甲阮解释一下。好，这个所在的看牛吼，当然可能若较有会较知影吼。即马可能较少这个情景啊，其实是咧讲带牛去食草，咧顾牛的意思啦吼。拄则已经有解说，就是讲其实这是应该是大人做的代志。不过以早嘛有囡仔看牛顾牛的这个状况，当然伊这意思就颠倒变，就讲应该是大人有经验嘛，那着个囡仔伫遐咧欢呼指点吼，所以意思就是死这个意思安尼。来继续哦，加油加油！好，来上个咱请出题。请问，若是讲一个人大耳，代表讲这个人是安怎嘞 ？A 憨人 ，B 足好个 ，C 聪明。讲到大拢袂去讲人巧 ，B 是足好呀，是人喺看囡仔，拢看迄耳仔足大，讲哦，你看这电视好福气啊。但是讲 D 吼，拢耳仔拍拍，耳仔足大才会拗落来。哦，来，咱正确的答案是。讲一个人大喜是代表什么意思嘞？广告真爱报你知哦。好，来，进入10秒的时间。大喜哦，到底是不是憨人咧？还是讲足好嘢的哦？还是讲足巧的、足聪明的哦？来哦，5、4、3、2、1，来，咱请起答案。好，来起咯。哦，来。孤注一掷啊！咱这边是3个 B， 吼，这边是 A、B、B、B， 哦，嘛是3个 B， 一个 A， 吼，来，我即马先来问一下咱 A， V 无共的，嘿，分散风，我是分散迄个风险，你分散风险，我是风险管理的这区的。哦，不过你若是感觉，敢会是一个憨？为什么不爱选 C 哈？阿姊？讲到大拢袂去讲人巧咧。是，系啊，因为阮的分散风险是本来阮感觉 B 是足好呀，是人喺看囡仔，拢看迄耳仔足大，讲哦，你看这囡仔这红个啊时阵，哦耳仔足大，哦一定是好福气啊，嘿，啊，就较袂去偏向无好的，啊，讲巧的话，会感觉讲袂感觉这个人是大耳，就感觉干巧，耳仔。咱是讲 D 吼，拢耳仔拍拍，耳仔足大才会拗落来。哦，所以阮就是做上两个上无共的啦，一个就是上公的，啊无就是上好野的啦。了解。该风险甲分开啊，对，是，啊那这边应该是知影啦。是不是？为什么这边应该是知影？教授爱跋大啦。哦。所以要个分散风险嘛，直接甲跋落就对啦。跋落就对啊。好，来，咱来看你跋了对还是唔对哦，吼。来，咱正确的答案是
无？爱甲搬落去，有人想要搬进前爱想一下，嘿嘿嘿。教书跋大。麻烦这3条命先甲我试一个失败。来，麻烦这3条哔哔哔，嘛搞失败。把我试一个失败。哦。对，你甲看，剩1条命，这拢无安尼。好，来不要紧，咱听老师来解说。来，老师，通常这大鱼吼，当然嘛有咧做民俗用啦吼。可比讲咱教育部书店内底就有收一个例句，讲伊是一个大鱼猪，吼，安尼意思是咧讲足戆的意思安尼啦。啊，过来另外除了做民俗以外，咱头前通常会加一个动词，加一个扇喙配的扇，讲伊互人扇大鱼。安尼就讲伊互人骗去啊，嘛是意思讲互当做戆啊安尼啦。嘿，啊，所以拄仔咧讲什么会较大是毋是较好，就是讲嘛无一定吼。可比讲啊，这个人大字大字吼，安尼咱知影讲是讲话无讲介顺有无吼？嘿，所以就是讲这有可能若对华语的角度看，甲对台语角度看无一定共款。嘿，这是有语言的这个差别啦。对啊。啊，来，先看分数好啦。是的。来看阮这边，嘿，上爱。因为教书跋大，结果想要教书了，即嘛是0分，剩一个爱心。爱心。好，啊，那咱这边的咧。袂歹哦，搁剩1分啦。哦，有买着，有买着。所以讲奖金呢？2万块，塔起哩，即嘛因有3万块咯。会使来去抽奖金吗？好，咱即摆进来去俗语，我来排。俗语我来排，当中有5组的题目，大家轮流甲正确的俗语排出来，剩的秒数就会使换做现金，1秒1000块，奖金就互恁全家揸回去。嘿，俗语我来排。哎，全家抽奖金咯！来，奖金偌济？奖金3万块。3万。一个就是1000嘛，对吧？对，一秒1000。3万几秒？就是30秒啦。30秒敢不够？无够，因为咱一开始就爱扣秒啊，对吧？就这我背落去就搁10秒。啊，新一个嘛无，搁送啊。搁送你30秒，拢送60秒好无？好啦。好，啊，等一个底吼，其实内面吼含正就是伊有迄落啊台语的正字，台语的正字就是亲像这，嘿，民梦，嘿，民梦，对，做梦是民梦。啊，若写较紧的，嘿，吃完了就紧的，后一个，啊，通啊讨论，好，通啊讨论哦，好，来，第一位，请摆一排，好，第2、第3、第4、第5，加油哦！来哦，咱开始哦，来，咱请开始。踩点，来，进来，树头桥在树尾，唔记得做，树尾做红，来，全公啊，公无烂，公家无烂，讲几遍，公家，好，进来，做牛就听，做人都无来，什么？添会人。来，麻烦，咱真侪意思，咱可能会晓写，会晓试，过拢唔知影，咱听老师来解说啊哈。来，老师，这几句要阁算简单啦，吼，歹着出好顺，定咧听人亏嘛，吼，亏讲，恁家遮缘投啊，这歹着出好顺啊。嘿，啊，什么？主持人听较大汉。嘿，啊，树头徛好在，唔惊树尾做风台吼，我定听到是大人咧甲咱教嘛吼。好，啊，有喙讲较无烂，相信大家嘛知啊。不过即摆敢若较流行讲甲喙甲全破吼。嘿，啊，其实这是当然无讲意思来讲，讲意思讲做费心的吼，啊去讲甲足久啊，讲甲无喙烂安尼吼，有喙讲甲无烂。过来做牛着拖，做人着磨吼，嘛是咧勉励咱吼，爱唔惊艰苦吼，爱有着算安怎辛苦嘛是爱拍拼安尼意思吼。协会才是买会人哦，所以讲若是有时啊吼，咱的迄个观众吼，咧甲咱指教啥物，咱就讲协会才是买会人吼，欢迎多多指教安尼。是，好，谢谢老师，哦，拢足正面的哦，吼。好来，即马上紧张的，就是要看咱的奖金偌济。是，咱即马的秒数吼超过30秒啦，所以因会使领到完整的3万块。今嘛进来去颁奖，嘿，来颁奖，恭喜哦，奖金3万块啦！咱第
第一道哦。上关的就这，哎呦，3万的哦。有影真正有影点点食三碗公。哎呀，你看，做阮的四中观众，就会使来赢奖金，是不是？无唔对，无唔对。啊，毋过若阮这边哦，不要紧哦，阮赚的嘛是真济咧，因为阮赚宣传呐。是，来，佮介绍一个。哟，咱2023年吼，是，互你上感动、上正面的大戏，哦，就是咱大爱电视台。嘿，搜寻者，搜寻者，伫 YouTube 内底吼，你每一集拢看会到，对第一集到27集，哦，慢慢来看，慢慢来追剧，保证看了互你足满意。一定爱看，一定爱看哦，会记哦。咱今日除了合作上爱去恁兜，但是阮迄个博爱的精神，阮上级去恁兜啊！今日啊，谢谢咱的郭老师。啊，感谢咱的陈宏伟陈老师捧车过来，谢谢老师。欢喜哦，台语哦，全家有智慧。对，全家有智慧。斗阵拼台语，好，你大家拢欢喜，再会。谢谢炮哥，谢谢妈妈，谢谢。下回再过来，下回再过来，赞，厉害。谢谢哥，谢谢老师。